你以为换塔是探索养成大世界游戏吗？错，它实际上是寻找蛛丝马迹、抽丝剥茧的探案游戏。玩游戏不如来探案，探案不如帮助小姐姐一起查案。本期福尔摩斯小峰就带大家一起来破获隔网热搜第一案——极光工业失窃案。它可没有表面看起来的那么简单，多方势力都被牵扯其中，阴谋。别叫唤，这个东西我能拿到，都是你帮的，权谋。到时候卡尔也一定会把我切割得彻彻底底的。算计，还有我们给他们准备的假档案，到时候也能派上用场。复仇，一个叫席格的小女孩，可怜巴巴求我教导她，因为她要替父母向极光工业复仇。商战，阿斯拉达把我公司因为被警察查而上热搜的事情压下去，表现得淋漓尽致。下面我们就来一起剖析这起案件。此案最早曝光在幻塔的 4.0 PV 中，失窃案发生的地点是在极光大厦的西蒙实验室。我有图片为证，这里的英文翻译过来就是西蒙实验室，而且西蒙是极光工业首席科学家。PV 一开始，三刀男带着华为妹出场，从两人对话来看，推测两人为兄妹关系。别再一副吊儿郎当的样子了，让老头子心少操点。好好，知道了，怎么比家里老头子还啰嗦？其中有一句话很重要，这批档案牵扯众多，解疑工作只有你来我才放心。注意解疑这个词，解疑说明了一个关键信息，档案里面的内容极光工业的人是不知道的，所以才需要请华为妹来帮忙。那么这份档案是从哪里来的呢？让我们听听治安管理局局长怎么说。但是那个档案是联邦中枢的东西。没错，这个档案是联邦中枢的东西，只是在局长的帮助下才保存到极光工业中。三刀男邀请华为妹前来，就是为了破译档案。可能会有人疑惑，极光工业一共发生了2起盗窃案，一次是 PV 里的，一次是主线里主角帮忙的，2次都是档案被盗。为什么小峰就肯定局长说的档案是 PV 里的呢？因为这里存在一个阴谋，一个就连星期三盗窃团伙都被骗了的阴谋。仔细听局长后面的话，还有我们给他们准备的假档案，到时候也能派上用场。假档案3个字画上重点，在这2起盗窃中，只有一次是真的档案，那就是 PV 中被盗取的档案。在档案被盗后，为了找回真的档案，局长和极光工业做了2件事。第一件事是声称集团从未发生盗窃，第2件事是不小心透露出消息，档案依旧保管在极光工业大厦，只是位置换成了13层。透露的消息就是为了吸引星期三上钩的，这下明白了吧？其实星期三早已经拿到了真的档案，但是他们被放出的假消息迷惑了，以为自己偷的是假档案，所以在主线中又去偷了1次。第2次盗窃就是专门为星期三设的局，可惜被主角给搅和了。如果没有主角带来的折跃门技术，星期三在这次行动中是插翅难逃。那么星期三为什么要盗取极光工业的档案呢？这里倒是没有很深层的原因，一是因为安可的父母被极光工业所害，2是因为暗网上的天价委托。注意听他们的对话。这一票干完，够我们潇洒好久的了。很显然，这起盗窃案就是为了求财。不过其中有个人的目的就不明确了，那就是灰狐，也就是华为妹。她用黑客技术为盗窃行动大开方便之门，究竟是因为对家族不满，还是以为只是小打小闹呢？如果他真的知道这份档案来自联邦中枢，他还会继续行动吗？这些只能等后续展开了。理清楚这些，也只是搞明白了真假盗窃。关于档案背后牵扯的风云诡谲，还要从6张图说起。这些图片是幻塔在新版本未开放之前就爆料出来的，6张图片皆是跟极光工业失窃案相关。不得不说，经过2年时间的玩家拷打，幻塔终于是学会宣发了，不再总发有的没的，也懂得做好版本预热了。不过内容依旧是一贯的谜语人。下面小峰就带大家深入解析这6张图。第1张是一份盗窃预告信，落款是星期三团伙的 S。不过这里需要注意，此预告信可不是 P5X 的预告信，并没有寄给极光工业，不然开头三刀男也不会这么惬意了。第2张是星期三团伙的行动方案，奥丁酒馆是他们的秘密基地，行动由此开始，穿过螺旋桥到达极光大厦，交通工具就是极电驱轮了，由灰狐搞定身份卡帮助潜入。第3章的信息就很多了，我们逐条来看。第1条是极光工业近期宣称获得新技术，新技术将能媲美元能设备的运作效率。这里先补充一下极光工业的背景，极光工业是亚夏州的传统龙头企业，但是在元能刚诞世之初，不思进取，固步自封，错过了元能的浪潮。等到联邦颁布元能禁止法案后才追悔莫及。元能禁止法案是保持现有的元能科技现状，不允许私自进行新元能科技的研发。既然有非法的，那就有合法的。唯一被允许继续研究元能的企业就是修德尔电子，它与极光工业恰恰相反。修德尔电子的创始人来自极光工业，他因为看不惯极光工业保守的态度，自己拉团伙出来单干，并带走了极光工业中许多精英骨干，这也是修德尔电子能够迅速崛起的原因。在这种背景下，投资者更加看好修德尔电子的市场前景。反观极光工业的股价一路下跌，这里爆出的新技术表明极光工业准备用它来提升投资者的信心。但新技术是什么呢？先别急，继续往下看。第2条消息来自暗网，有人悬赏极光工业新技术的信息，报酬极高，报酬极高要划重点，这就是星期三团伙的目的，天价的报酬。那么发表这条消息的又是谁呢？
继续看第3条消息，修德尔电子表示，极光工业的新技术不会对其元能产品的市场地位构成冲击。是什么给了修德尔电子底气这么说？除非他们已经有了什么行动，这个行动就是在暗网悬赏竞争对手的新技术，并且已经有人接了委托，还是大名鼎鼎的星期三盗窃团伙。那么这份新技术就已经呼之欲出了，就是安可在西蒙实验室中偷到的档案。不过这份档案并不是极光工业的，而是来自联邦中枢。第4条消息，数名尖端元能技术人员近日失踪。第5条消息，极光工业首席科学家西蒙近期消失在大众视野中，他们去了哪里呢？有人会把这里的失踪和安可的绑架混为一谈，这是不对的。我们需要先明确一下消息的时间。从暗网的悬赏来看，图片的消息都来自盗窃案发生之前。星期三还不需要折月门的技术，而且从灰狐的叙述来看，绑架主角也是筛查后确定对象的，所以这里的人员失踪和星期三是没1毛钱关系的。这里需要注意的是西蒙这个人，西蒙是极光工业首席科学家，发生盗窃的地点也正好是在西蒙实验室，所以真相是极光工业为了某种目的，将这些尖端的元能人才集中到了西蒙实验室，并且禁止他们对外联络。这种现象其实并不少见。当某种新技术、新产品即将问世时，需要参与研发的人员保持绝对保密状态。在外界看来，这些人就像消失了一样。还记得9域的匿名舱实验吗？参与的人也都是禁止与外界联络。其中这些人又是为了什么呢？和邀请华为妹的动机是一样的，为了破译联邦中枢的档案。现在我们可以复盘一下盗窃案的前半部分了。联邦中枢有一份档案存在了极光工业中，这份档案很可能跟元能科技有关。这个时候极光工业股价大跌，需要重振投资者信心，于是放出话来要公布新技术，但实际上却是准备破译联邦档案，将其中的技术据为己有。结果消息放出后，修德尔电子信以为真，在暗网天价悬赏新技术。经常与极光工业作对的星期三为了天价报酬接取了任务，于是就发生了 PV 中的盗窃案件。那这份档案究竟有没有解译成功呢？从结果来看，极光工业取得了一些成果。如果这个惊天秘密在我手上被捅出去了，这不是我这个层级能够摆平的。只是这些成果不是他们能负担的，也就是局长口中说的惊天秘密。这份档案带来的不是新技术，而是毁灭。在主线中，我们与星期三合作时，大姐头说过这么一段话：一个去过13层的人，难道还能活着出来吗？极光工业可不是良善企业，灭口这件事并不会少干。参与研究这份档案的人已经是凶多吉少了。从主线剧情来看，现在知晓这份档案秘密的有局长和极光总裁，但如果遗失的档案被破译，那后果就大多了。所以局长才会说卡尔会将它切割干净。卡尔这个名字最早出现在亚夏 1.0 的剧情中，他是海加德第9区上一任的执行官，同时他还是亚夏州州政府的负责人。在曝光资料中也提到了亚夏州州政府的施压，这说明卡尔也是知道这份档案的。将这些消息结合在一起，就得出了结论：主线中针对星期三团伙的布局是由卡尔、极光总裁和局长一起布下的。明面上，极光工业负责提供场地组织会议，而会议有着卡尔参与，变相提高了会议的含金量。这些都是为了吸引星期三再次行动。暗地里，极光工业则是升级档案定位系统，在诺拉复制身份卡时就已经被定位，但是定位被灰狐识破了，并戏耍了埋伏的洛斯林。不过依旧没逃过最后一层准备，那就是局长准备的假档案。在这次行动中，最希望星期三盗窃成功的便是卡尔和局长等人，只有这样，他们才能顺藤摸瓜找回被偷的真档案。星期三看似成功脱逃，实际已经完全暴露了。这次剧情设计得很巧妙，最有意思的就是档案的来源，因为档案是来自联邦中枢的，无论修德尔电子还是星期三都没办法分辨真假。只要极光工业一口咬定自己的新技术没被偷，那星期三就只能继续作案。这份档案中又隐藏着什么秘密呢？答案在另一个 PV 中。克拉瑞尔的 PV 虽然在设定上漏洞百出，但确实在告诉我们一些概念上的内容，其中最关键的便是联邦政府在进行时空回溯。教授，我的假设没有错，联邦政府在进行时空回溯。这份档案记载的很可能就是第一次时空回溯实验，所以才被称为今天的大秘密。说到这个，就不得不提联邦出台的元能禁止法案。这份法案是极其不合理的，无论是对传统企业还是新进元能企业。对反对者来说，法案保持现有的元能现状不变，等于什么都没改变；对支持者来说，法案禁止新的元能科技出现，抑制了元能的发展。出台法案看似是一个妥协之举，实际却是担心有人私下去做时空回溯的实验。这也是为什么隔网连个折月门也没有，因为折月技术被上层给垄断了，只有海加德和联邦才能接触到。那么第一次时空回溯实验必然也是联邦和海加德主导的，很可能就被记录在档案中。极光工业以为这是新的技术，想要占为己有，却不想发现了惊天秘密，这是连极光总裁和治安管理局局长都负担不起的。最后一条信息是星岛大厦预定新技术机器人，其实这也是无奈之举。大厦周边整天围着抗议元能的人群，如果极光真的有媲美元能的技术，那对星岛酒店来说也是好事。接下来是第4张图，记录了洛斯林的办案经过。前面的过程在 PV 中已经表现出来了，后面的一系列过程就能感觉出案子的不对劲了。申请成立专案组被驳回，说明内部有人在阻挠。
他的叔叔也牵扯其中。极光拒绝透露失窃物品信息，并声称无损失。刚开始这样做的目的是为了稀释宁远，档案被盗肯定是要瞒下来的。后来也成了调出星期三的鱼饵。亚夏州的政府指示自然是来自卡尔，这说明卡尔也是知情人。第5张图是对星期三团伙的通缉。现在我们已经知道了3名成员，分别是安可、诺拉和灰狐。不过作为爆料来说，这张图还是很成功的。最后一张是洛斯林的降职处理，因为他坚持要查下去，这样会打乱局长等人的计划，只能先将他踢出局外。但显然小瞧了洛斯林的正义感，即使没了独立办案权力，依旧在追捕星期三。不过在新版本剧情的结尾，洛斯林已经偷听到了局长的谈话，不知道他的世界观他没他。下个版本估计就得鼓励洛斯林重拾信心了。到此极光盗窃案就剖析完毕，多个势力互相交错，都在其中争权夺利，但现在也只是中场休息，更大的风暴即将降临。星期三行踪曝光，能否逃过追捕？洛斯林降职小警员，能否斗过官商勾结？诺拉见到27层罐子里的东西，为什么会有反应？主角第一次干预底层世界失败，下一个数据特异点又在哪里？一起期待后续吧！关注小峰，带你体验不一样的幻塔。